晚安，你好，欢迎收看涨跌密码，我是陈明君。台北股市今天中场是下跌了50点，在高档做震荡，收在13722点，成交量2057亿元。今天盘是如何分析呢？我们现场为您邀请到两位专家，首先是大宇国际投顾的张宇明分析师，老师好。明君好，投资朋友大家好。第二位是陈奕群分析师，大家午安，大家好。今天盘面上怎么做观察？先来请教张宇明分析师。好的，台股张宇明已经解盘了20年啊，超过20年。说真的，每一天都是一个严酷的挑战，因为你不一定会把盘势讲对。那每一天盘势变化这么大，你要如何掌控它啊？张宇明每天讲的股票那么多啊，一天平均30档以上啊。说真的，要把每一档都讲得很清楚啊，也不容易，时间也不允许。要把每一档都讲对，那当然是很高的难度啊。但是你会发现，张宇明讲的大部分都是对的。那为什么？那我们看大盘的格局哈，我们请看大盘的格局，这一段盘整了76天啊，当然这一段涨了50%，4500点哈啊，这一段我们很多股票赚将近一倍的，99%的高端利都有哈。好，那我们大涨完之后开始陷入盘整，这一段是最难操作的，因为它只有887点的空间，76天的盘整啊，那盘整过程当然是很多人都会做错，因为它空间很小。啊，那散户的习惯，其实散户习惯也是法人习惯了，就是追高，他不是低档买，一定是拉上来才追的。那追完之后，很容易形成套牢，懂意思吗？看到两根红棒去追，通常都是高点的。所以这个阶段整整盘整了76个交易日，很多人根本没办法赚到钱，真的吗？那有哪些人没办法赚到钱？来，我们看一下，有啊，我们政府的基金也是啊，啊，单月就亏损了700多亿，把一整年的。啊，一整年的绩效几乎全部亏光，啊，这是报纸写出来的、啊，有没有？三大政府基金单月亏损将近900亿，把前8个月钱几乎全部吐光。连政府这些操盘手啊，这些都是相当绩效相当棒的，才能够得到政府的招标，啊，操作我们的劳退基金啊，政府的各项基金，结果竟然一个月就把前面钱都赔光了，啊，这报纸写的不是我乱讲的。对不对？所以表示这段时间操作难度真的非常高了哈。好，包含投信，这是前台湾20名的投信啊，都在上面。那你发现他们的绩效也是一塌糊涂，没有一个赚钱的。为什么？盘整盘就难做啊，盘整盘是最难做的盘。所以你看到现在基金全部都投降，政府这些代操全部都投降啊。当然，包含很多台面上的人也是一样，你会看到没有拿的，有了个股有了，这档做对赚很多。啊，这赚了一档讲，啊赔了18档不敢讲，啊，几乎都是这样。为什么盘整盘本来就很难操作嘛？哈，好，张宇明把实实在在的绩效呈现给我的客户哈，从727到11月12号，我操作了46笔，其中7笔多单，39笔的空单啊，那后面都做空了哈。好，那回补的全部已经回补42笔了啊，这个赚的扣掉赔的是11块啊，3档哈，赚的是啊剩下37档。平手2档，赚的钱126，赔了11块，所以净利赚的扣赔的是114。那我们说114就很可怕了，如果对照政府基金啊，我们国内基金这么烂，那真是太厉害了，1块钱就是1000。那每一档股票不用多10张就好了。那这段期间张宇明赚114万，把它放到口袋了，你看这多开心多了不起，特别会员200块。啊，赚的扣赔净利是200，所以都是非常棒的。操作34笔，回补30笔。张宇明这么多天才操作34笔，有人说张老师你会不会操作太少了？不会，操作的目的是要赚钱，不是每天操作5笔啊，堆笔拿出来讲啊，错了4笔算客户倒霉。我不做这种事的。张宇明的绩效是可以呈现给大家看的，可以对我们的客户交代的。我们不是为了上电视来骗观众啊，骗。新的投资人，你看我这么棒，你看我这笔用很多钱，我这笔用很多钱啊，错100笔都不讲。那每天做一大堆，对的拿出来，总会有对的嘛。对的拿出来啊，错当作客户倒霉，这种事我不会做的，我一辈子没有做过这种事啊。所以张宇明，你看这3个多月就34档啊，你看这很稳健的操作啊。我们的每一笔操作都是为了帮客户赚钱而下单的，不是为了上电视表演的啊。如果为了上电视表演，我怎么可能？70几天操34笔，我每天做5笔啊，对不对？持股100多档啊，那请问持股100多档有没有违反国内任何一个法令？没有，没有。啊，主管机构没要求说张宇明你带客户你只能做5档，没有。
我做1000档也可以啊。台股现在2000档，我做1000档也可以，也没有违规啊。问题是客户有那么多钱吗？难道每个都需要政府来规定吗？不需要，我们是要真真实实帮客户赚钱为出发点。当然我们也做到了，确实我们也做到，我们避开风险了，我们也赚到很多钱了嘛，对不对？这当然是做到了，客户都非常的满意。好，那我们这段期间是大家最痛苦的时候，最艰苦的时候，市场上没有赢家，也没有一个人敢把所有绩效全部公布，除了我之外。我讲的是事实，如果我讲不对，没有，你可以纠正我，赶快告诉我，哪个老师也很厉害，他也敢全部公布哦，他比你还强，那我立刻跪下来拜他为师。我拜一个比我厉害的人做师傅，没有丢脸啊，非常光荣啊。如果今天李小龙教我功夫，我跪下来跟他拜师傅，有什么丢脸的？李小龙全世界最厉害的人，一个打100个，我拜他为师会有什么丢脸？不会啊，怎么会丢脸？非常非常光荣，不是吗？我是李小龙大徒弟，哎呦，光荣啊，不会丢脸，放心哈，好不好？所以当每笔钱我们把它放到口袋那一天啊，当然是指我们的客户了哈，把它放到口袋那一天，我跟客户两个人都非常的开心，我想这才是我们做股票的目的，有没有道理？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这段盘整完76天，我们完整交代，非常的完美。那这一段呢？张老师，你是不是会被嘎了？啊，会嘎也没多少了，说难听一点，我们挑的是空头格局的股票，虽然跟着反弹也没有多少幅度了哈。好，那我们说，现在每个都很多，那我发现说哈，可是我看到哇，每个都很多。现在13,700点，要喊多一定喊14,000、15,000，甚至买18,000，喊越多空间越大嘛。我现在还有5000点可以赚，你赶快来跟我赚。我如果跟你说13,700要涨到14,000啊，才剩300点，那你要做什么？不可能啊。所以把饼画得越大，我现在盘量涨到50,000点，哎呦，现在才13,000给你涨到50,000点，赶快进来啊，赶快进来参加啊，不是吗？那你发现饼越来越画越大，越来越夸张。但是我发现哦，这现在画饼的人喊越大声的人，这些话年初就喊了，农历封关就喊了，有没有？他们完全是一批人啊，农历封关也是这样说啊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最后农历封关大涨，每个都看14,000、15,000，那最后下场是什么？这里啊，说真的，这里看多也好像也没有错嘛，因为也没有任何跌下来啊，股价在最高点啊，最高点怎么会有转空呢？不可能啊。那全市场只有一个疯子啊，只有一个人说这个盘要跌了，封关了，这一天就是封关了。哎呦，哎，真的跌下来，新春一开盘就694点，快700点了，好像只有一个人讲对，那个人是谁？全市场只有一个，应该有两个了。老师说，你说一个不对，有两个。我是哪一个？那个这么厉害？了解一下，没有，他喊空一年了，那鬼扯了。张爱民农历封关跟所有客户讲，跟电视解盘公开讲，卖掉所有的股票，反手放空，多单一张都不留。那你想想看，如果你农历新春啊封关还留多单，那你死定了。我跟你讲，这3000基这里跌到10年线呢，那你不断头我不相信。张爱民如果让我的客户啊新春啊过年的时候封关留的任何一笔多单，让你赔到1毛钱。一定赔的嘛，让你赔到1毛钱，我负全责，我加1000倍还给你。为什么我敢这样讲？因为我客户没有多单，我全部都出清了。那一天就在那一天啊，之前还有多单，那一天封关全部出清，而且全部反手放空，全场只有一个，那就是我，没错嘛，了不起的操作嘛，对不对？那我现在看到，其他每个都喊多啦，新出要开红盘了。那我现在看到，现在在喊多的人跟他都同样一批人啊，港铁啊。我们当兵工港铁啊，同一梯的，同一梯队的，都同一批人啊，有没有？你觉得可信吗？他们不是之前死得很难看而已吗？摔得鼻青脸肿而已吗？不是吗？啊，都同一批人啊，我真的发现同一批人。张爱民，你为什么农历封关喊空？这边有股价最高点呢、啊，可是我股权系统出现这么多问题嘞，两个卖出讯号，而且三线跌破，正在临走要跌破嘞，看懂吗？没错嘛，所以张爱民解盘。是有根据的，但是你可能想象不到，为什么啊？新春啊，封关的时候又没有任何异样，真的好异样，这个最高点又没有转空，对不对？啊，你看你的指标 MACD、KD 什么都没有啦，一定都 OK 的啦。那只有张爱民的股神系统不对了，封关就这一天嘛，1/24。所以我跟你讲，这格局不对了。所以我们解盘是有依据，那这个依据很客观、很准确
啊，他不会骗你，啊，他是运用大数据的分析，把讯号所整合进来，他每一次都会跟你很客观的分析，很准确的分析，啊，所以我们当然相信他，更何况他是我儿子，因为他是我发明设计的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当然相信他，所以最后就发现全市场只有我一个人讲对做对，好不好？来，好，我们看这档股票，这档股票你看它创新高，对不对？你看是不是很漂亮？那请问这个多头吗？这是多头吗？不是哎、欸，投资朋友，这股票不是多头格局、欸，你不要搞错了、欸，懂意思吗？这空头格局、欸，这空头反弹而已、欸。那请问这档股票是什么？哦，原来这档股票叫台积电呢。你什么时候看到这几个月？我跟你说，台积电翻多没有？它创高也一样，我没有看多它，为什么？哎，没有翻多、啊。确实啊，代表什么？代表这里很容易再拉回，懂意思吗？代表这里的走势啊非常不健全。那我只能这样讲，自然三线架构是不对的嘛，好不好？好，那联电就更不用讲，你看股价是没有跌哦 ，K 线是没有任何异样哦，没有跌，没有任何跌。可是你看，哎呦，股神线怎么掉下来了？所以你会发现它最近利多不涨，老师有利多不涨吗？一季赚90亿，一天赚1亿，不是利多，不然是什么？赚那么多钱，股价也不会涨啊，不是吗？为什么格局不对了？所以你买的股票到底要看什么？要看架构。我已经跟大家讲很多次了，架构不对，股票就是有问题。就算你看它在涨，有一天跌更快，杀盘力量更大，要小心哈，好不好？那我只能讲到这里，信不信随便你了哈，好不好？哎呦，我每个都说好，只有张一鸣说不好，好不好？每个都说好，因为我没有看它翻多嘛，所以我就不能跟你讲它翻多。这是我解盘的原则。张一鸣在台面上20年了。经过20年的市场考验了，啊，不会错到哪里的，好不好？来，盘整区间原则上做多做空其实都有机会赚钱，因为它上上下下震荡嘛，哈。那问题是你要做哪一边比较安心？哪一边你操作完晚上你睡得着，很安心，啊，所以要拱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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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很安心嘛，很简单嘛。那如果你不能安心，你就不能那样做，懂意思吗？啊，所以我们说现在台股是创历史新高，来。啊，有个老前辈跟我说，哈，这个都是啊，这财产好几十亿了，老前辈。他说，宇明，我觉得做股票的时候，应该是哈，他的心得啦，他股票赚很多钱，他的心得跟我讲，他说应该是哈，低点买多一点，对，越涨越高，越涨越高，到历史高点附近，啊，我看是不贪哦，哈，持股降低比例，因为这里风险越大嘛，懂吗？啊，这里风险比较小嘛，懂吗？所以这是叫正三角形投资法，涨越多，把持股比例降低，就算你受伤，你也不会残。也不会赔到哪里、啊、他是跟我这样建议的，那我觉得是非常有道理。那反过来就是负三角形倒三角形投资法、啊、低档都不敢买，高档拼命追，万一跌下来你就 100% 全部套、啊、就像过年那一次跌破10年线你全部破产，有啊，大家也对新春开完盘、啊、结果没想到新春一开盘跌破10年线、啊、对不对、啊、全部破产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个我是比较觉得不正确的，所以我是这个比较正确的。那如果这里做多越少安全，对，那反过来那做空相对也是安全的、啊、不是吗？懂吗？那如果这里做多怎么样很安全，那做空就很危险，因为这很低啊，你是被空被嘎上去的，不是这个道理吗、啊、所以我们说做哪一边比较安心而已。如果很安心，三线架构都没问题，那我们当然做多嘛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觉得说股市最安全的路就是跟赢家同行。如果你跟赢家同行，我相信你就是走在股市上最安全的路上，有没有道理？这个道理你要把它记起来。你要找谁同行？但要跟赢家同行啊，难道你要跟输家同行吗？啊，输家我就不用讲了，好不好？来，散户认为股价创高就一定是多头，那请问这样到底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我们来看图卡，好不好？来，请问这里是创新高，334.5，那如果你认为是多头，那就买啊，对，晚上睡着你就买，啊、买完就断头了，因为跌50%嘛。懂意思吗？所以表示这里绝对不是买点嘛，它不但不是买点，还是空点，放空点，它不是买点。对啊，它创新高，可是它是空点，不是买点的。那请问这里你要如果研判它这里格局不对，你才能够避免买进去被断头，好不好？来，当天在这里这个点，就这个点哦，334.5在这里，来三在这里有没有？这里就是334.5，8月7号当天的格局，哎呦，曲线怎么这么短？快要跌破了，那表示什么？第一条非常短，下面比较长。好，那第一条很短，短长长什么意思？张爱敏在股神系统的说明书啊，这个里面讲很清楚。来，这第七个啊，这总共有2的3次方嘛，三线都翻多的时候有8种状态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下面
五六七八，二的三次方就是八嘛，好，第一条短还是多，我没有跌破，第一条短，下面长，上档压力沉重，啊，上档压力沉重，你怎么追？哎，最近不是最高点吗？跳下来断头，蓝六就是这样子啊，不是吗？好不好？所以我们说股票你要看的是架构，不是啊价格。架构就什么叫架构？多空强弱支撑压力，这个叫架构。敌人多，朋友多。这边上面是有利做多，这边是有利做空。所以你把这个搞清楚之后，你知道怎么操作，比较安心，晚上睡得着，好不好？新手看价格，有人看价格哦，价格创新高就是好。所以他会断头吗？买到历史最高点吗？那高手看格局不对，创高格局不对，架构不对，赶快跑，赶快跑，好不好？就这样道理，好不好？来，那我们再举例。蓝六刚强有没有？第一线太短，下面长，第一线短，上档压力沉重，哎，最高点掉下来就是五成哦。啊，你说这里看不懂，你这里总看得懂了吧？你不可能说这里要看不懂，那这一段你赔的不是很冤枉吗？到目前为止没有修正完毕，好不好？来，待遇前几天跌停板，大涨压回创高，好，创高就是买点，散户这样认为啊。我的 YouTube 很多人留言啊，张老师你又错了啊？对啊，我又错了吗？我很少错了。懂意思吗？我还没有错，我错还是没有错，还不一定，好不好？至少前面是对的嘛。然后我就跟他回应，啊，前面盘整区啊，我们做的赚很多钱，口袋饱饱的，很爽。我看他气得牙痒痒的。对呀、啊，我们确实啊，我又没骗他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再拉起来是买点吗？如果创高就是买点，大盘现在创高，那如果这两个不是大盘，那这里是买点吗？买点为什么掉下来？那表示这里有问题嘛？来，什么问题？一样的问题啊。看到吗？第一线太短嘛，所以你追进去，隔两天就翻空了嘛。追进去准备受伤了嘛，懂意思吗？好不好？美丽达是不是要创高？有没有？是不是创高？创高是买点吗？买点为什么掉下来？那表示这里不是买点嘛？哎呦，根本没有翻多哎，跟现在大盘一样，对不对？一不小心三转空就掉下来了，有没有道理？来，立三这辆股票也算是一个啊传奇的哈。这辆股票我在今年也是翻空过啊，它也是拉到最高点，来这里一百多块哦，104。拉到最高点，第一线太短又来了，看到吗？是不是最高点104？第一线太短，那请问这里是买点吗？这里不但不是买点，还是空点，所以这里当然要放空，看到吗？啊，所以这张股票我也赚了不少钱，非常开心。我们不要被骗，赚多赚少没有遗憾，赔多赔少都是遗憾，不要被骗了。啊，这里创高可是不是买点，因为第一线太短了，懂意思吗？哈，更何况连第一线没翻多都更不用讲，好不好？双红又来了，是不是创新高？对哈、哦，这天涨停板了、啊，前几天而已啊、哦。创新高的时候，很多人认为是买点，来，哇，那、啊、怎么这根红棒涨停板的红棒马上就被吃掉了？是被吃掉了，同志们，这里不是爆量吗？对啊，爆量啊，很多人都是买点啊，涨停板啊。今天还有人在讲双红吗？那为什么全部都吐回去了？不吐回去了吗？对啊，好，什么格局？这一天11月12号，来，你告诉我，这是买点吗？好像不是耶，创新高是买点吗？谁讲的？哪一个讲的？出来先打50大板，先打屁股。创新高就是买点，鬼扯！那这里创新高为什么不是买点？那如果是买点，为什么掉下来？你告诉我，那不涨停板全部被吃掉了吗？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看这什么格局？空头格局。哎呦，现在3线又破2线了，你看多危险！所以这个道理，如果你不懂，那我只能可以说股市学费啊，你可能要缴很多钱了，好不好？来，七红，这里是不是买点？你看可能不错，哎，老师不错啊，不错啊，记得，不错也是有一个错嘛，把模拟分析一下，看看它后面三线会不会掉下来啊？看曲线会不会掉下来，模拟分析一下，没有不用几天了、啊，掉下来了，看到吗？在六星法人版里面有这功能，模拟分析掉下来了、哦，有没有？当时我做立三也是用模拟分析啊，做这个创伟也是做模拟分析嘛，发现它会掉下来，有没有？啊，线型会掉下来，曲线会掉下来，那就比方说这个地方不是买点，小心马上要转空了。看懂意思吗？星星，这怎么可能是买点呢？这转空啊，这不用怀疑它、啊，懂意思吗？发力多，股价涨不动，对不对？好，创10年新高，结果股价掉下来，力多不涨，力多不涨就是利空啊，那、啊、不是三线走空了吗？你是买它干嘛？所以你买这种股票就要受伤啊。这一段可以很漂亮，你买一定有钱赚的，可能赚一倍。这一段你再买很难呐、啊，一大堆问题，对不对？一大堆卖出讯号。看懂吗？所以每一档股票要看得清楚，真的是不容易啊，是一个很高的学问。这档股票可不可以创高啊？没有用啊，看到吗？曲线掉下来，看到吗？是不是创新高？有翻多吗？那请问这档股票叫什么？就是南电的、啊，同意思吗？
所以不要以为它是买点，它是卖点，不是买点，好不好？有时候成功就在你面前，就看你愿不愿意付出一点代价，还是要在股市里面付出更大的代价，好不好？股市最安全度永远就是跟赢家同行，有没有道理？东森粉丝在你手机扫描 QR Code， 扫描说你是东森的粉丝，并且留下姓名跟电话就可以。我们把时间交给明君，更多的操作策略建议，广安回来君请张老师帮大家分析。欢迎回到涨跌密码，再把时间交给张老师。好的，压力到底要怎么突破？我想这是股市里面的一个难题，那张一鸣就把答案告诉你。压力区要怎么突破？跳空突破，带量长红棒突破，一定要配合三千万多，如果没有就是假突破，这非常重要，好不好？那么举一些例子来，请看全资本都有压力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哎呦，怎么突破？长红棒啊，跳空啊，跳空完一二三千万多，有点瑕疵，低线稍微短一点，它已经突破了，看懂吗？这就是买点，这个都不是买点哦。你不要一买进套三个月，因为这个格局不对。你要这个突破压力区，三线正式翻多，最好这根拉长一点才是漂亮的，好不好？这个也是，都翻多了，缺点还是这样，第一稍微短一点，好，这个有没有？有啊，很漂亮啊。所以你要买这种股票，你不要陷在这个泥巴里面。你要买这种股票，你应该买这一根啊，就算贵5%都没关系，你不要套在里面套三个月，三个月可以做很多事的，好不好？来，法人买大力光，大力光归对的，法人开始看多它，那对不对？第一线太短了，看懂吗？压力上档，压力重嘛，所以你说这个格局对不对？啊，只能算对一点点，哈，还没有很漂亮。一进光呢，根本就不对，连第一线都还没翻多，怎么会对？上档压力重重，所以是很简单啊。所以光学里面你不要去买这两档，哪一档好？这档啊，看到吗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怎么突破？昨天长红棒尖跳空，有没有三千万多？这就是突破啊！之前我都没有看好它，今天看好它了，为什么？啊，人家变漂亮了，你要看到它。之前就很丑啊，一大堆雀斑，我怎么会喜欢它呢？现在变漂亮，我们就可以喜欢它了，懂意思吗？好，联发科发两个利多。好，那请问联发科呢？好像盘很久了，这一段涨一倍哦，来，可不可以？缺了还不行呢，时间还没到，这一段很强，涨一倍，这个格局不对了，好不好？来，中兴电盘很久不会涨，这段大涨，盘不会涨，来，哦，翻多啊，这里三个卖出讯号怎么会涨呢？线都转弱了。所以你不懂，你就套在里面，你就动弹不得。国巨低线太短了，讲过了嘛？对了，开始对了，可是三千万都有低线太短，上档压力重，好吗？科嘉根本就不对，看懂吗？一大堆卖三转空，这个呢不对嘛？格局是错的嘛？压力重重嘛？真顶也是一样，今天股价破底哈。GIS 也一样，这完全都空头格局，对不对？世芯也是一样，空头反弹而已哈，压力很大，好不好？瑞昱一样，格局完全不对哈，金顶反弹上来，碰到压力区涨不动了哈。格局不对，翼龙电空头格局，懂吗？创维还在空头格局，没有改变。上尾头，对不起，不大对。为什么？跟莫莉分析一下，危险，危险，危险。这样是不是很简单？这样你就会了，好不好？压力区如果突破，张老师没有一档突破的吗？有，注意看，讲快一点。嘉玲一对哦，这对喽。来，如果你几天前11月10号你看得懂，你会不会买？你就看得懂，你知道压力突破了嘛？后面你就追踪注意它有没有广宇，对吗？对啊，昨天也是对啊。你不用等昨天就可以注意了嘛，盘中你就看到，你不用等今天涨停板再来追嘛。其实股票操作就这样而已，懂意思吗？要做多要挑对的标的，你买错也没有用，好不好？金星科对喽，是对啦，没错嘛，有没有？光照也是对的，时间的关系啦。有时候你看成功就在你面前，看你愿不愿意付出一点代价，还是要将来付出更大的代价。股市最安全路永远就是跟赢家同行，你说有没有道理？我们把时间交给明君。感谢两位来宾的分析，提醒观众朋友，本公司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应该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且自负投资风险。祝您操作顺利，我们再会。